什么身份来？我是好人，我是好人。OK， 你不会刀我吧？不会。我操，你一直在按空格是吧？没有，你是不是在按空格？没有。你在按空格，我靠！我操，按空格！没有。完了赖，没有。你在按空格！你出来啊！我不杀你！赖个屁！中计了！赖觉得有大问题，一把好人给我把赖给干掉！漂赖！狂按空格想杀我！投吧！我觉得你们没有下一轮了。满几盒？华你真厉害！当赖神拿到呆呆鸟，把德华耍得团团转，其实赖神早有预谋。空格按响一点，我拿到了我的本命英雄。第一轮赖神想通过大家的发言找到一只普通鹅。我现在要搞清楚一个普通鹅的身份，然后他只要不是正义使者，他不会刀我就一直按空格追着他。随后赖神就在茫茫人海中挑中了蹑手蹑脚的德华。我不太相信你呀，顾影。我不太相信你们俩。华，你相信我吗？华都不相信，都不相信。你信我一次，你跟我单走。如果我杀你，他们肯定知道我杀你。此时赖神就是利用了德华多疑的性格，开始了自己的计划。我们走，赖走，我们往上来走。你什么身份来？我是好人，我是好人。OK， 你不会刀我吧？不会。我操，你一直在按空格是吧？没有。你是不是在按空格？没有。你在按空格，我靠！我操，按空格！没有。完了赖，没有。你在按空格，你在按空格。你出来啊！我不杀你。赖个屁！你在按空格，你按的声音那么大，你想骗我？没有，我真不，我就不出去，你绝对不是好人，你一直在狂敲这个键盘，中计了。我就不出去，不可能出去。此时德华已经被赖神这一操作给吓坏了。反正等一下开会的时候我必点你啊！还想刀我？操！你完了，一会儿开会的时候你肯定完了。哎，我就守你了。哎，我就不出去，我看你能守到什么时候？你没有 CD 的吗？能一直在里面的吗？我可以无限在里面，我可以在里面想到多久就到多久，一直在那按空格键，按的那么大声啊！小声一点，我还不会怀疑。反正我是不可能出去。不得不说，赖神这招欲擒故纵的把戏真的是选对人了。你完了，卧龙来！为了让德华更相信自己是鸭子，赖神就穿起了德华的身份。我们来看赖神是怎么表演的。我跟华两个人一直是一起走的，然后我感觉他一直想贴我，然后我后面我是工程师，我就钻到那个建筑物里面去了，然后我在里面，华就在外面一直守着我。我觉得他肯定是坏的，大家不要听他说的啊。过。不得不说，赖神这招确实狠。此时的德华肯定气得牙痒痒，等到德华发言的时候，就把赖神给捅了出来。不是，那你们这边我好乱，我真的什么都不懂。但是赖要杀我，他一直追着我，狂按空格键这样子。我靠，他一直追着我，狂按空格键，我只能钻进柜子里，我的身份可以验，而且他还穿我衣服。赖觉得有大问题，一把好人给我把赖给干掉。漂赖！狂按空格想杀我，投吧！这时孤影突然说道：“你不怕赖氏呆呆鸟在逗你吧？”这波赖神吓死了。结果大家居然开始投票了。哎呦！此时看到自己被投了5票，赖神开心的要死。我觉得可以。我没到了，我觉得你们。哎呀，全部效果拉满了。我觉得你们没有下一轮了。满几盒？华你真厉害！我操！睡觉，谢谢。我被套路了，他一直我以后玩呆呆鸟就去追华，以后玩呆呆鸟之后直接追着华走就可以。完了！叫你们的男人，带飞你们的男人叫吕德华。
有你的。还有我撤了，兄弟们，我撤了。还有人玩吗？人要了，睡觉了，拜。接下来我们来听听赖神今晚的游戏体验吧。给我人笑傻了，还真的给我这样子用这一招得逞了，我笑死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玩这个游戏第一天，我看呆呆鸟这个角色，我就大概想到了，因为我有一次玩狼的时候，我按空格被别人听到了，我后面就想着我如果当了一次呆呆鸟，我就假装按空格，跑到一个呆呆的人旁边啊，他就会一直跑，觉得我有刀想刀他。哎呀，给我得逞了，今天很爽。今天晚上虽然我是新手，但是我感觉我赢了3把，好像不算好人，我赢了3把，很爽。哈哈，赖神总算是报了昨晚德华的一刀之仇呢。